众吐槽，如同电影情节卷走8000多万，网络犯罪集团却在台湾栽了跟斗。 人被抓，钱也带不走，连躲在荧幕后的藏镜人同样被追踪揪出。最大的功臣是他们。键盘、滑鼠在他们手中成了侦防工具，他们是货真价实的键盘柯南。 为了因应越来越多的网络犯罪，去年12月，刑事局设立资安鉴识实验室，目前编制约10人。虚拟世界的 CSI 从网络中抽丝剥茧找证据。I can target anyone, anything, anywhere. They're moving the money. 就像电影《黑帽骇客》中，骇客动个手指头就能将款项转出。2017年10月，远东商银经传遭害，被转出6000万美金。资安实验室协助追回大多款项，还抓到车手。科技仪器如今大公开。目前是在这个网络环境底下说网络的连线的这个资讯，那包含了我们本地端的 IP 跟外面连线的 IP。 就像打电话留下通联记录，网络封包分析工具列出问题电脑连接过的位置，跑过的每个数据都可能是和嫌犯接上线的关键。log记录就是像监视器，是像调监视器一样，我们将它的录影重现，把它的一个行动的轨迹从这个 log 记录里面去做一个回推，然后找出真正的一个攻击的来源。 找恶意程式扫描出的可疑档案排序1到5级，3级以上可能是外来的不速之客，但防不胜防，因为网络犯罪花招越来越多。 就有学校从传真机收到恐吓信件，要求支付3块比特币，大约是10万台币，否则瘫痪校园网络。或是日前横扫全球的勒索病毒 WannaCry， 都是属于植入病毒索取赎金。 民众常接到诈骗电话，各自遭窃，同样来自网络电商诈欺，让不少人受害。而若是你的住家拥有智慧管家，也可能被骇客盯上，利用镜头进行盗摄。有一个路卡交换原理，就是翻走过必有痕迹，源头可能是来自国外。那未来我们对于这部分的协查的部分，我们可能走国际合作、司法互助的方式。招诡之外，也要主动出击。这一套诱捕系统就是设下叫做蜜罐的节点，等待骇客再次光临。可以去追踪到他的攻击国家来源。骇客攻击来自全球，轻松犯下重大案件。但这群在虚拟世界侦查监视的资安警察，要用科技技术击破网络犯罪，无论躲在哪里，一定追到你。3立新闻徐兆伟、杨丞琳、王运竹台北报道。